本期给大家拍一个昆虫哈，如果害怕的记得撤退一下。当当当，打开了，这是一个小肚啊，小肚也算昆虫。小肚的寿命已经达到了，接下来有请我们的昆虫，给它镜头放大对焦一下，看这个是幽灵竹节虫，它这个牙一直在啃这一个芭乐叶，但是好像拍不到它口气，我给它拿出来。兄弟们，这就是竹节虫，我也不知道这个动作代表着什么，在这左摇右摇的。放上面确实像一个假的虫子，像一个小的躯干，但它确实一个生物，它不是寄生虫啊，它是真的虫子。这么小的竹节虫未来可能会长到这么大，这么大跟个竹竿一样，但它属于幽灵竹节虫，所以它身体不是弯弯曲曲的，性格还是比较好的，一伸手就比较上手哈。下面那个是比较直的，小的时候长得跟个枯树枝一样，这上手的感觉也是比较美妙，它在手上一走，比如说这么倒立，它都不会掉下来，它爪子抓的还是挺紧的。每一种虫子的饲养方法也都是不一样的，像这个锹形虫就夹着这个死死不放，你要是把手让它一夹还挺疼的，但是它们就可以吃果冻，但是它就吃芭乐叶，然后它们饲养一个湿润，一个稍微干燥一点点吧，这个就是果冻壳，然后给它用木屑养，这个就纯森林地表了。